是南迪李春风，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我的频道主要是分享我的声乐演唱经验的同时，并结合当今古典流行乐坛的歌唱家和歌手们的演唱技巧来做深度解析的。最近我收到很多网友给我私信，让我来解析一下这位菲律宾的女歌手 Morissette Amon 的演唱技巧。我听完后对她的演唱技巧和先天的嗓音条件真的是让我非常的欣赏。其中她翻唱了一首作品叫 Never Enough， 刚好我也非常熟悉这首作品，原唱是美国新生代女歌星 Lauren Allred 成名作。Lauren 的演唱技巧也是我以往教学过程中传输给学生的演唱概念，所以今天我决定做一期他们二位演唱同一首歌曲的技巧解析，希望大家会喜欢。当然我还有好多没能来得及解析的作品，大家请耐心的等待，相信在未来你们一定会听到的。那我们开始分析这首作品。听完他们两位演唱的这首作品，给我的第一感觉是他们两位首先都具备相当棒的乐感和宽广的嗓音条件，以及娴熟的演唱技巧，才能驾驭这首作品。细心的观众不难发现，虽然他们的音色和音域都很棒，但音乐的处理和技巧的使用是有很大区别的。当然他们也有很多共同点，其中的一个共同点就是他们都分别使用了很多哭腔在这首作品里。所以今天这期视频里，我也会给大家普及一个新的声乐技巧，就是哭腔的发声原理。如果视频前的你已经有了一定的声乐基础知识，相信你看完这期视频后也能掌握其中的一些门道。另外，由于两首作品的播放时间太长，所以我只能给大家播放关键的视频片段。我会把原视频的链接放到下面，大家听完我的解析后可以尽情的欣赏，或者也可以先欣赏原视频再来听我的解析，都是可以的。那么接下来我来给大家逐一的解析。听完 Morissette 的演唱，给我的第一感觉就是她的演唱天赋极高。为什么这么说呢？她在一首近4分钟的歌曲里，我几乎听不到任何瑕疵，并且音色的变换和技巧的运用，以及对音乐的处理都是近乎完美的。关键是她一直坐着演唱，能把这么一首高难度的作品诠释得如此出色，并且很有自己的理解和独特的处理，让我真的是耳目一新。我认为他的乐感和嗓音条件都是独具特色的，特别值得我们来一起解析。要知道，翻唱一首作品对于任何一位歌手来说都是有很大压力和挑战的，因为一首经典的作品，它的原唱一定是非常成功的。敢于翻唱 Lauren 的这首成名作，就说明 Morissette 有足够的自信，能够诠释好这首作品。在开始部分，他分别使用了气声和半声的演唱，只用了一点胸声。前半部分演唱主要使用的是胸式呼吸，后半部分乐句的高音部分采用胸腹结合式呼吸，乐句的处理很自然，像在讲述他自己的故事一样。我们先来听一下这里。Wish 1075 Let it stay this way. Can't let this moment end. 近距离观察，他的面部表情也很丰富，尤其是他的眼神很入戏，很快就能让观众与他产生情感共鸣。同时他的咬字也非常清晰，口腔里的空间感很好，所以在高音处他有很好的头声共鸣。他这首歌的演唱特点是嘴部肌肉用的力量较多。 Take my hand. Will you share this with me? 'Cause darling, without you. 最棒的一点是他的高音处真假声转换时有个哑音演唱的技巧特别出色，也为这首作品带来了全新的感觉。大家注意听这里。 这种演唱技巧在他的另外一首歌曲里运用的更多，我会在他的下一首歌中为大家详细的解析。当他唱到后面的副歌高音时，主要采用胸腹结合式呼吸，喉咽壁的力量拉力特别强大，随着音量的逐渐放大，也显示出了他先天的声带机能是女歌手里少有的。再加上他娴熟的歌唱技巧、宽广的声线和强有力的气息，让整首作品的副歌发挥得尤为出色。我们来听一下。 Towers of gold are still too little. These hands can hold the world and it'll never be enough. Never be enough for me. 另外，他
他也很善于使用低音、怒音的演唱。大家注意听这里。For me, never for me, for me. 这种演唱技巧被欧美的许多歌手普遍使用，因为这样处理让整首作品的音色变得更加丰富了，带给观众的感觉是风格上与原唱大不相同。我们再听一下几处华彩部分。 Take my hand, will you share this with me? Towers of gold are still too little. These hands could hold the world, and it'll never be enough, never be enough for me, never enough for me, for me, for me. All the shine of a thousand spotlights. 那么我再来分析一下 Lauren 的演唱技巧。他的演唱相对比较沉稳 ，Lauren 使用现场的乐队伴奏，会让他的演唱更舒服、灵活一些。由于是乐队的现场伴奏，乐曲的速度和情感的掌控也更容易让 Lauren 的情感得以展现，进而更加自由。开始部分他运用的是胸声较多，使用了较多的鼻音演唱，这也是让音色更丰富的一种技巧。我们来听一下。 I'm trying to hold my breath, let it stay this way. Can't let this moment end. 他的气息运用也很棒，他采用了 Bella Gando 的呼吸技巧，腹式呼吸，乐句的处理也更加的连贯一些，在个别乐句使用了渐强的处理，所以说 Bella Gando 的感觉更会多一些。我们来听一下。 Getting louder now. Can you hear it echoing? 在副歌的高音部分展示出他的声带极具张力，高音音色非常漂亮，并且有穿透力。我在现场听过 Lauren 的演唱是非常震撼的。还有一点就是他恰到好处的母音的运用。当他唱到 For me， 原本的是闭口音一母音，在高音处他非常专业的运用了开口音 I 的演唱，变成了 For me。因为开口音演唱高音，能让歌者更好的驾驭高音，不会破音。那么我们再来听一下他的演唱部分。 For me, for me. 同样 Morissette 这里也是非常聪明的，采用了同样的方法。大家看视频。 For me, for me. 我们继续分析 Lauren 的后面的副歌部分，她的情感表达和乐句的处理也非常的有层次感，尤其是副歌高音部分尾音的哭腔运用，我觉得是她演唱这首作品的魅力之处。这个技巧是有一定难度的，很多歌手大家听到的哭腔都是在中低音区，但 Lauren 的这首作品的哭腔都是在高音的尾音处，所以技术性更强。那么我给大家普及一下哭腔的技巧。哭腔主要是在歌曲演绎中的一种表现形式，歌手在歌唱时有哭泣的感觉，能带有浓重的悲情色彩，让歌曲更容易感动听者。哭腔可以使歌曲的音色变得更为丰富多样，增加歌曲的层次性，内容的表达更有深度，更容易打动观众。要知道，哭腔不是流行歌曲的演唱技巧，美声唱法中也时常会运用这种演唱技巧，很多的古典声乐作品中使用较多。记得我第一次在美国的独唱音乐会中，有一首作品也采用了哭腔的演唱，大家感兴趣可以听一下，我会把链接放到视频的下方。而流行歌曲的演唱中，如果能恰当的运用哭腔的演唱技巧，那么证明你的演唱能力已经达到了一定的水准。因为哭腔首先不是自然的声音，而是高位置的头声共鸣巧妙的运用发出的声音，是要经过专业的训练才可能获得的。那么哭腔的发声原理是什么呢？哭腔主要是靠声带的适度的闭合发出的近似哭泣的声音，气流冲过声带瞬间，声音过渡到高位置的假声，然后迅速的恢复共鸣，再回到真声的一种近似哭着唱的声音技巧，主要是头声共鸣。大家注意听这里，在这首作品里
Lauren 在高音处完全将声带闭合，靠着强有力的气息把声音推向高音，在尾音处迅速地将声带松开，就发出了这种哭腔的技巧。如果视频前的你想要学习哭腔演唱技巧，不妨可以模仿试一试。那么我们再来听一下他的演唱部分。好了，那么我来简单总结一下他们两位的演唱。他们的共同点是先天的声带机能都是一流的，非常有张力，声线宽广，演唱中都分别采用了哭腔的唱法，还有在高音部分元音的巧妙转换，得以把高音的爆发力发挥到了极致。不同的是 Morissette 的演唱呼吸大多是胸腹结合式呼吸，而 Lauren 用的是腹式呼吸为主。这两种呼吸方法因人而异，没有好坏之分。另外，从整体的感觉 Morissette 的演唱可以说是一个传统的流行歌手的演唱方式，但 Lauren 的演唱从舞台服饰和演唱技巧上更偏重于古典范儿，可以看出他有着深厚的古典音乐基础，这只代表我个人的感觉。我认为他们两位的演唱没有高低之分，我个人都是非常欣赏的，所以才会一起拿来解析，里面的很多演唱技巧也是非常值得歌友们借鉴的。好了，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记订阅和点赞，也欢迎大家留言告诉我你们想听到的歌手解析。我们下期再见。